主要是从那个维京人的历史文化和他们的一种气势得到，另外也是在丹麦几次考察在北欧的大地和苍茫的这种天空里面感受来的。我是一个南方的孩子，所以这一些东西对我很有魅力。当我20几岁到日本的时候，在东京显然艺术要发展很不容易。然后 Iwaki 这个日本的沿海的渔村，这些人接待了我，然后从此20几年的友情为了纪念我跟他们的友情，2004年他们送了这艘回光的船到华盛顿的美术馆来，后来他们就随着这个船成为作品的一部分，展出在世界的各地。那2001年的这一个海啸、地震，还有这个还有核电站的泄露，使他们跟我一起启动了重硬化的计划。所以整个这些我们的友情和合作，都是我们人生和艺术的一部分。所以我出生在福建，中国南方的一个小的城市，在海边。然后从小对大海和船就很有感情。艺术的发展路上，不管的绘画装置手段变多少，船多一直是我的主题。船本身象征着一个童年的记忆，同时我在世界上旅行，自己也像一个船，从一个港口到一个港口。船也是那个不同文化之间交流的载体。那这一次这个船家族的题材，是因为我也是在丹麦，在这个海边的这个基金会，是我有机会回顾我的这个童年以来的这个船的这一些作品。
作为艺术家本身是比较理性和控制欲的，然后我感到做艺术这样不是很好，所以火药它经久不息的魅力就在于它的偶然性和难以控制性。通过火药这一种能量的作品和看不见的世界对话。我的